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山区的 Star 小熊，今天就要来教大家火车快飞的律动哦。首先要教大家火车快飞怎么唱，相信大家应该在国小的时候就有学过了吧，很简单哦。那我们就要开始喽。火车快飞，火车快飞，穿过高山，越过小溪，不知跑了几百里。快到家里，快到家里，妈妈看见真欢喜。是不是很简单啊？那接下来搭配动作喽。首先，火车快飞呢，我们就用把手放到这边，像搭小火车一样，然后从左边开始，火车快飞，换边，火车快飞，穿过高山就比一个山的样子，穿过高山，越过小溪，不知跑了几百里呢，我们就转一圈，不知跑了几百里。然后快到家里一样是像山的样子，但是我们用蹲的哦。快到家里，快到家里，妈妈看见真欢喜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就要一起再跳一次哦，预备。火车快飞，火车快飞，穿过高山，越过小溪，不知跑了几百里。快到家里，快到家里，妈妈看见真欢喜。是不是很简单啊？那大家记得要去把歌词记熟，然后交给小朋友，跟小朋友一起带动唱哦。